我想要带你去浪漫的土耳其。今天到了一个大夜市了，今天带着小妞来了一个夜市里面，从来没来过，好远呐、骑电动车都骑了半个来小时。好大的夜市啊，全是卖吃的。我们到了紫金夜市，第一次来，看都看花了眼，什么也没买吃的。秋天的第一杯奶茶已经到位了哈，这么大一桶，好喝吗？现在天气太热了，感觉吃东西吃不下去，就想喝点什么。这里面真的好大呀，好玩吗？好玩个鬼哟！有什么好玩的？我也按前面一直走的，这后面来了。前面很多卖吃的，真的是乌烟瘴气，走都走不动，人太多了。走到这后面呢，就没有人，又不好玩，只是说没来过这里，过来看一下而已，是吧？果然人都是吃货呀！你看不卖吃的地方就完全没人，到前面卖吃的地方走都走不动，全是吃的，所以大家都爱吃。我们也去买一点吧，要不然白来了。这里是卖衣服的地方，这边比较偏，没什么人。让我家小丫头练一下电动车，马上要开学了。路上车比较少，让她骑一下。看在前面骑一下就停在那里等我。虽然骑得不是很熟，还是会骑一下。就不骑啦？你不可以骑到前面一点吗？停下来了就算了咯。我来骑，我注意，我来骑啊。很热吧？现在我们回来了，买一点吃的就回来了。真的那地方就是热，好像没有什么大商场一样的。哦，啊，在路上买2个西瓜，好重啊！去了就买了2样吃的，一个墩墩桶，一块蛋糕。这个蛋糕好贵啊，18。再买了一个凉皮。现在这种天气真的不适合出门，但是我觉得每天的傍晚我都喜欢拉着孩子出去走一下，虽然可能会费点钱嘛，但是呢没有办法的事。本来想拉着我的大丫头一起去的，没想到我大丫头约着她同学一起到那个中山路那边去玩去了。那没办法，老大现在大了嘛，他反正每次出去约谁出去啊，我就随便他吧。这个小的我不带他出去，他就不会出去，每天待在空调房里面。我说怎么行啊？到开学了，如果说马上要军训了的话，如果长期待在空调房，我觉得突然出来的话，绝对会受不了。所以每天我都要让他出来散一下步，到外面走一下。他不愿意出去的，拖我都得把他拖出去。然后他就想到那些没去过的地方，就是再远我能带他去，再加上我现在没有上班，我都会带他去的，反正也没事嘛。我也想去看一下吧。虽然天气真的很热，这种天我觉得出去出身汗也是挺舒服的，是吧？天天待在空调房也很烦呐，对不对？